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番茄。你们知道粉丝打图书馆有多猛吗？这把带着两个粉丝打图书馆，其中一个段位只有黄金三，但是最后的战绩却把我吓到了。下面就来看看这把图书馆对局吧，先测试一下大家的手速吧。三二一，你双击了没有？关注了没有？最后，粉丝以2.3的 KD 赢下比赛。小伙伴们，你打图书馆厉害吗？欢迎关注、收藏、分享哦！我们下期见。